多数花友去花卉市场买茶花呢，都会选一些带花苞的。但是我们买这些带花苞的茶花回来，如果说没有注意几个方面的话，很快它就会出现发黄凋落。因为很多花友买回来之后就急着给它浇水，急着给它换盆，那么是非常容易出现这种问题的。所以我们想要避免茶花掉花苞，大家一定要记住以下的要点。首先是能不换盆的尽量不要给它换盆，如果非要换盆，一定要带原土换盆，原来的土壤一丝不动的把它放到新的花盆里面，然后再给它加点土就可以了。换好盆之后一定要给它使用一次土壤杀菌剂二霉灵，因为茶花到了一个新的环境，它的抗病能力变弱，尤其是我们给它浇水之后没有把握好，产生积水，然后导致烂根，所以我们最好给它浇灌一到两次二霉灵土壤杀菌剂，来预防这种问题的发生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浇水了。我们给它浇水的话，尽可能的保持干透一点，不要发现土壤的表层干了就给它浇水。我们一定要看一下这个土壤五厘米深处，如果是干的，我们再给它浇水；如果是湿润的，我们先不要急着给它浇水。第三个呢，就是不要给它施肥，因为本身到了新环境之后，它的根性就会变弱，这个时候给它施肥的话，是非常容易出问题的。同时买回来之后，我们一定要把它放到通风阴凉的地方，散射光充足的地方来养护一段时间，大概半个月左右再正常养护就可以了。所以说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些要点，不然的话呢就容易出现掉花苞的问题。好了，我们下期见。